雇员公积金局投资表现亮眼，今年首九个月，投资收入同比大涨20%，达到575亿7000万令吉。不过，当局警告，外围因素还是带来投资风险，包括美国后任总统特朗普的政策。今年第三季度，公积金局投资收入达到196亿7000万令吉，比去年同期增加了50亿令吉。首席执行员阿莫·祖卡奈因解释，强劲的表现主要归功于多元化的投资策略。对内，我国经济持续向好，政策方向也鼓舞了投资情绪。在外，美国开始降息循环，推动了全球第三季度的市场正面情绪。尽管如此，接下来外围环境还存在各种风险，包括各国的降息速度和幅度、地缘政治紧张关系持续升级，尤其是中东地区，还有就是特朗普上任之后可能调高入口关税。